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修空调的王先生。我们去修一台空调，这台空调呢，它的问题非常的小。由于我判断错误吧，或者是失误吧，越修越复杂，越修越复杂，花了更多的钱，而且呢又花了更多的时间。这个视频呢，还是想分享给大家来做一个参考吧。好，我们去看一下什么问题。视频呢是好多天前就录制的了。这个客户说呢，他这个空调呀可以制冷，晚上的时候啊开制热是毫无效果的。所以呢，以我修空调的一些经验来看呢，应该是盘管出问题了。现在呢，我的合伙人他正在拆开这个空调，来测一下它的盘管是好的还是坏的。我去后面来看一下室外机的运转情况。现在呢，空调开的是冷气，运转一切都正常。我们现在来开暖气来看一下，是不是运转是不是也是一切正常？空调的盘管呢测了是好的，所以现在再来开一下暖气来试试吧。兄弟们，现在开的是暖气了，一定要好好的听一下它出现的声音哦。我们可以明显的听出来，四通阀跳过来跳过去，就是说一开一合，一开一合的反复。我们现在来拆开壳子来测一下四通阀还有220伏的电压吗？黄色的线，通常情况下我们会把黄色的线接在四通阀上面。又听到四通阀断电的声音了。现在测的是零线和四通阀线，测出来呢是0伏。现在测的是零线和风扇的线啊，是有220伏的。这个压缩机呢肯定是有220伏的输入的，因为我们都能明显听出来它的声音。然后这个四通阀的呢就确认了啊，是无220伏输入。我错就错在了这一步，我听这个声音呀，一直在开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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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以为是继电器出问题。由于呢，今天我们是开的那个荣威来的，车上的材料呢很不全，所以我们只能就是想还是换一套电路板吧。很多材料都在那个50的汽车上面，所以我们就只能换一套新的电路板上去了。以前也碰到过几次，就是电路板上的继电器啊，它那个触点接触不良。有些时候呢，你用一个起子呀或者什么去敲一下它，有可能也能好，也能敲好。可是呢，路程还很远，所以还是换一套新的吧，省得跑来跑去了。好，现在已经拆下来了，我们可以看得出来，这个是蓝色的啊，这个。然后呢，这个上面是黑色的，比那个蓝色的要大一些啊。好，我们现在就换上去来看一下。换电路板的视频呢，我以前的视频里面，就是那个免费的视频里面有录制的，还是挺详细的。想看的兄弟们可以去看一下。在这里呢，我就不录制了。那我们是开的这个蓝色的2X5来的，所以我们的工具很不全。好，换好了，你看已经把壳子都安装好了，说明我们很有信心啊。来开机来看一下啊。换好了以后呢，我们就开机去试了一下，结果和换之前是一样，那个四通阀还是会弹过来弹过去，弹过来弹过去。这下我就清楚了是什么情况了。所以呢，当时啊这个视频我都删掉了啊。所以后来想想还是发布给大家来看一下吧。既然换了新板子，它还会出现这个四通阀来回的弹，来回的弹，有时候有220伏的电，有时候呢它就无220伏的电，那肯定是哪个线路出问题了嘛？气死我了！换了个板子，又用了这么长时间，结果是线路出问题，而且呢后来一看呢，的确是那个四通阀的线出问题了。你们来看吧，我们继续看。既然新的板子已经换上去了，还是会出现这样的问题，那就肯定是线路出问题了。
所以呢，我就看了一下这个线路，肯定我们主要是检查这个四通阀的线路黄线嘛。其实视频里面呢，是我把黄线药给插好了。我头一次的时候，我轻轻的一碰，黄线就出来了。原来就是这个黄线断掉了，它4挨着，又4挨不着，所以才使那个四通阀弹过来弹过去。你看我们一开始测的这个黄线，它就是没有220伏的输入的，奇耻大辱呀！啊，不过呢，还是修好了哈。一开始呢，我还怕录制出来兄弟们会笑话我。哎呀，好尴尬呀！后来想想呢，还是把这个经验我踩的坑分享给兄弟们。好，空调就修好了哈。所以说，修空调经验和细节还是很重要的。好了，今天就给大家聊到这里，以后再继续给大家发布一些出租修空调方面的一些视频。谢谢大家观看，谢谢。dum dum dum